Hello，大家好，我是 WC。在这影片，我要分享的是海底电缆设计、安装、维修还有环境影响。这是第185页7.1.3电缆它的怎么讲？后勤补给，还有你电缆要装载的时候，那一般海底电缆它的长度如果不是很长的话，它在运送或者是在处理的过程它是可以装在这个标准的或者是稍微比较大的这种电缆的卷筒或者滚筒上面。那大部分的啊、标准的这个电缆筒，或者是说比较大一点的这个滚筒需要平底的这种啊、拖车。那这样子的话，你在岸上运送这个电缆的时候，其实是比较贵的。那海底电缆的工厂如果是靠近港口的话，这些电缆筒它就可以透过这个货船来运送到目的地。那比较大的这种电缆筒它用这种方法来运送的时候，可以避免掉一些麻烦。然后再就是说，你路上因为你不是走陆地运送嘛，所以它就不会遇到路上交通的问题，它也比较不会那么贵。那有一些电缆的制造商他们会把这个很长的电缆直接用船去运送。那他是把它啊、怎么讲？他是把它卷成一卷一卷的，然后啊、放在这个火车上面，像下面的7.1的图。那呃风场里面的这个电缆因为是风机塔座到塔座中间的这个电缆它的长度一般没有那么长，大概就是怎么讲400到800公尺，所以它有两个方法来运送这个电缆。首先就是说，啊、你事先把工厂做出来的这个电缆的长度，其实它知道这个要的长度是多少的时候，它就把它切好，然后卷在这个电缆筒上面。那在装载跟在运送跟安装电缆的时候就需要怎么讲？所需要的设备就不用太复杂的设备，然后它也可以用那个平台来做。那平台的费用就比较便宜一点，但是啊、你的这个长度必须先告诉说，工厂你要多长的长度，那你也要稍微预留多一点的这个电缆的长度。那这样子的话，就有可能导致于说，你装完以后那种多出来的废弃的电缆就会多一点点。然后再来就是说，到目的地装完以后，这个空的这个筒子这个电缆的卷筒，到底是说，要把它丢弃掉，或者是说要送回工厂？那这个也可能是一个啊、怎么讲？不管你要处理掉，或者你要送回工厂，都会有费用的产生。那有一个怎么讲？缺点就是说，啊、业主有可能要求工厂说，你做出来，因为都是一桶，一捆一捆的电缆嘛，那他就会要求你每一捆都要去做这个啊、测试。好，这是第185页分享，谢谢，拜拜。